检验冰箱健康榜函件的时候到了。耗资15万，历时90天，7台冰箱。我们这一次要做到的是，在商单满天飞、广告铺满屏的家电评测环境里面，做到纯原创、零商单的测评频道。本期及以后的每一期，我都保证统一所有的变量，让参数做到可视化，用统一的测试项目，势必选出真正的家电机皇。如果还没有看过我们第一期冰箱健康榜的朋友，一定要去看一看。不管是从单品牌还是全品牌，都已经给你找到在参数上各个价位段最能打的机皇。本次测评的产品大部分也都是来自于机皇榜。首先来介绍一下本次参与测评的轻款冰箱。根据以往的平台销量以及各品牌厂商的新品发力段来看，冰箱最主流价位段集中在7到9天价位。所以呢，我们这一次的选品也是集中在这个价位段的各个品牌热销机型，它们分别是海尔麦浪512 Ultra、美的熊墩墩 Pro 600、海信璀璨503、卡萨迪蓝光520、东芝548、松下白月光2.0、科某519。大多数也都是来自于我们层层筛选下的机皇榜，详细过程可以去看一下上一次的机皇榜视频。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进入实测内容讲解。冰箱机皇榜满载测试开始。首先是计算7款冰箱的容积率，现在冰箱厂家都在做60厘米以内的超薄冰嵌，那么究竟是不是牺牲了容量来换取小体积呢？其实冰箱是能根据体积来计算容积率的，我们通过容积率就可以对比出来，进行简单排序，可以对比出最大值是美的熊墩墩 Pro 600，容积率为 58.7%， 其次是松下，紧随其后的是海尔、东芝、科某、卡萨迪，这3款相差不大。最后是海信，美的冰箱的容积率是最高的，究其原因是美的体积确实也比其他款冰箱更大。第一梯队是美的、松下，容积率是在 55% 以上；第二梯队是在 52% 到 55% 区间，海尔、东芝、科某、卡萨迪；第三梯队 52% 以下，海信。如果说你对这样计算出来的容积率还是没有什么太大的概念，实在是搞不懂多少容积可以装多少东西的，那么为了更加可视化，我们买来600瓶的东方树叶，直接塞满了每台冰箱的冷藏室以及冷冻室。可以看到冷藏区里面松下冰箱放的数量是最多的，可以放120瓶，但因为挡板是 PT 挡板的问题，中间的挡板都在往下压，长此以往可能会有形变的风险。其次是卡萨迪和科某，分别为116瓶以及110瓶，海信璀璨是108瓶，东芝103瓶，最后是美的以及海尔，数量为96以及93瓶，容积最大的美的冷藏区装的却是最少的。所以说啊，实践才是检验真理的唯一标准。我们买冰箱不能光看容积，得看它的得房率，上公摊就没啥意思了。美的和海尔的实际容纳面积之所以较少，是因为美的跟海尔的抽屉会占更大的面积，说人话就是用料更足，所以说啊，不会出现像松下那么严重的形变。最后是冷冻区，因为部分型号中间是有挡板的原因，好不好用取决于每个家庭的储物习惯的。爱存大件食材的话，最好是选择中间没有挡板的，不然啊，塞下一整只鸡都有点费劲了。本次参与测试的所有冰箱的冷冻区都可以塞下40瓶东方树叶，可以说啊，容量基本可以满足一家4口的需求，并且在40瓶550毫升的东方树叶的重量加持下，我们也测试了所有法式款冰箱的导轨丝滑度。毕竟呢，导轨也是各个品牌会放到详情页的重要卖点。因为科某是十字门，无所谓导轨的质量，所以不需要参与这个测试。为了更科学啊，我特意买来了拉力计来测试阻尼以及需要的力，将空载最大拉力以及满载最大拉力做成一下表格，并且进行了排序。平时爱放大件食材的话，一定要关注这一点，毕竟都在这个价位段，好放好拿才是好冰箱。6款法式门冰箱的导轨丝滑度是够的，而且啊，这类型号都是各个品牌的旗舰机型，用料上也都是金属导轨，承重力以及稳定性都很可靠。从空载拉力来看，海尔、东芝是最难拉的，松下是最轻松的。但是满载之后，结果就有意思了，海信增幅是最大的，需要66牛才能拉出来，美的逆袭成为最容易拉出来的，仅需要46牛。对比空载只增长了5牛，看来美的还是很舍得在小细节上下功夫的。
总的来说，美的、卡拉蒂、东芝、空载以及满载拉力差距都是个位数，5到6牛区间表现优秀。松下、海尔在10到15牛区间表现良好。接下来就是关乎每一个用户，但是很少博主真实测评过的耗电。既然是机皇测试我们就按照满载为条件，测试最极端条件下每台冰箱的极限耗电。结果仅供参考，因为大部分家庭其实都不会像我们测试一样把冰箱放满，所以说你们日常的耗电一定会比这个低，但是最高也不会超过这一次的测试耗电。冷藏区依旧是摆满了东方树叶，冷冻区则是换成了速冻食品、肉类等常见的食物，而且我还在冷藏区置物架中心点、冷藏区变温室、果蔬箱、冷冻区的抽屉的顶部以及底部、左边以及右边不同位置分别贴上了多路温度仪的线，总计是8个点。冷冻室温度设置为-20摄氏度，我们会记录连续5天的温控表现，而且每天会不定时打开每一台冰箱门5次来模拟日常取物的使用需求。原定5天的实验，我们还怕不够严谨，因为并没有拉开太大差距。为了更深度去监测耗电量，我们还直接连续测了1个月，期间还经历了一次全部断电重启来模拟跳闸的情况。实测下来，卡拉蒂耗电是最低的，每日满载耗电量为1度，最高是美的2.5度。再次说明我们是满载情况下的耗电，我们平时正常使用一定是会比这个低的。同时，我们还根据广州的电价进行了换算，也呈现给大家去参考。温控表现，我们分别截取了波动最大的1天的进行对比。先看冷冻区的速冻能力数值，可以发现海信、卡拉蒂、科某、海尔冰箱内8个点的速冻范围相差不大，都是围绕在-20摄氏度左右。海信、科某降温速度比较快，30分钟就可以降温到-20摄氏度左右。海信、科某1个小时就可以降到-25摄氏度，之后海信会稳定在-20摄氏度左右，而科某会在-20度到-25摄氏度之间反复波动。可以见到2台的速冻能力都很强，但是海信的温控会更加稳定。那这里我们也科普一下，为什么要追求冷冻区有极致的速冻能力呢？因为慢冻久冻的食物，营养细胞会被冰晶刺破细胞壁，导致营养成分流失，而速冻呢就可以帮助食材细胞越过冰晶带，最大程度去保持食材本身风味以及营养，来达到所先的目的。所以说海信水杉503在冷冻区的保鲜能力方面可以说是遥遥领先。再来看到其他几台，卡拉蒂在90分钟后达到-25摄氏度，海尔、美的在60分钟后就一直稳定在-20摄氏度附近，东芝相对有些夸张了，化霜时冷冻区温度甚至可以涨到0摄氏度以上，然后90分钟内可以恢复到-20摄氏度。降温速度最慢的松下需要2小时，在几款机型里面都处于明显的落后梯队。再来看到冷藏区东芝跟松下的温度波动都比较小，在正负1摄氏度之间波动，对储存草莓、蓝莓等娇嫩的水果应该还不错。波动最大的是美的，冷藏区温度在正负5摄氏度区间变化。其次是海信，冷藏区波动在正负4摄氏度区间。虽然冷冻区表现亮眼，但冷藏区的温控精准度还有待提升。其他冰箱基本是在正负2摄氏度左右，表现比较均衡。那冰箱作为一个大件放在客厅、厨房，自然还得考虑到它的外在颜值。这7款冰箱大多都是白色系的，采用的面板材质各不相同，有钣金类的 PPM、PCM、VCM， 还有的是玻璃面板。说实话，外观通常是属于比较主观的选择，你觉得哪款最好看，可以弹幕走一波。那既然是测评，我们就从客观的耐用性进行测试，毕竟一用好几年，我也希望大家买的放心，用的舒心。测试过程里面，我们用鸡蛋使劲砸向每一台冰箱的面板，而且泼上果汁，来看一看能不能擦干净。所有鸡蛋污渍我会等1天风化后再进行擦拭，统一擦拭流程为纸巾干擦1遍，湿纸巾擦1遍，加上清洁剂再擦1遍，一共是3遍。每种清洁过程只进行1次，超过则判断为清洁成本高。实测下来，全部冰箱前2轮只擦1遍情况下，都会有污渍的残留。所有冰箱也都进入第3轮，也就是加入清洁剂的擦拭，清洗之后来对比效果。最后1遍擦拭下来，美的、卡拉蒂、东芝这3款仍是有低单字的残留，而海尔、海信、松下、科某1遍就可以擦干净。所以说大家平时冰箱上有污渍，直接用清洁剂去擦拭是最有效的办法了。面板材质测试里面，海尔、海信、松下、科某表现还不错，其他几款多多少少都会有残留。接下来是冰箱的实际使用体验测试。首先是保鲜功能，虽然各家的果蔬箱、特殊抽屉叫法都不一样，但我的测试条件是一致的。我们将苹果对半切开，就放在这些抽屉里面，记录了放入时的水分以及放了24小时后的水分，得出了以下表格。松下的表现让人意外，水分竟然还出现了上涨的情况。
松下采用了水润养鲜的方式，主要是通过控制湿度来实现的，让保温仓内部湿度保持在90%左右，减少蔬果水分的流失。同时这个抽屉冷气隔离，避免冷风直吹水果，防止风干。其次是海信的果蔬养鲜箱、海尔鲜果保质区、科某光量子增氧仓的表现也还不错，水分流失较少，都在2以下。但是海信跟科某另一个抽屉里面的苹果水分流失就相对高一些了。大家平时存储食材一定要用对抽屉，实在不知道用哪一个的，可以到详情页里一看就有答案了。OK， 测试继续。我买了新鲜牛肉放入冷藏区，3天后取出观察，表现最好的海尔，其次是海信，色泽偏向暗红，但是纹理清晰，牛肉拿在手里面还是比较软的，就像刚买的一样。科某第3。松下是有点差强人意的，由于它只有一个特殊抽屉，我们直接放的是有着零下3摄氏度微冻保鲜的红苗仓。从抽屉里面拿出来的肉就已经发现冻得梆硬了，肉有泛白的情况，表现比较差。保鲜测试远不止这些以上放的位置都是特殊抽屉。那么冷藏区隔板的保鲜效果如何呢？我还另外买了70枝花，每台冰箱标记好，统一放上10支鲜花在冷藏区的隔板上，连续放5天，来看一看哪台冰箱可以把这些花都 hold 住。第2天之后，我们来看到6台冰箱里面的鲜花都没有太大的变化，松下相对其他冰箱稍微差劲一些，花苞有变小的趋势。卡拉蒂、美的、科某都还不错。第3天来看，依旧是昨天那3款占前3席位，其中美的的表现超越了卡拉蒂，大家也可以在弹幕区扣一下，第5天会是哪一台冰箱表现效果比较好。那到了第5天，排名就有所变化了，海信挤上来了，鲜花测试表现最好的仍然是美的，还有完整花苞。花瓣没有松散，海信可以排第2，枯萎的并不多。其后就是卡拉蒂、科某，2台冰箱中的花瓣有部分散开，冬至呢有明显的枯萎花瓣，海尔则是花只有干枯的痕迹。松下的表现最差，花瓣发黄，花苞明显变小。那综合来看，单系统冰箱的冷藏区保鲜能力确实要比双系统稍弱一些。这个也是为什么我会更建议大家去买冰箱的时候，只要你有3天以上储物需求，一定要优先去考虑双系统的，因为双系统的温控会更好一些。而冰箱保鲜的核心就在于这了。以上3种类型的保鲜，海信、科某表现优秀，海尔、卡拉蒂、美的表现良好。下一个项目是冷冻功能，我在每台冰箱都放入一块牛肉速冻，1个小时后观察冰鲜状态，所有冰箱都没有出现结冰的情况。4小时之后我们来整体检验一遍冷冻情况，结果如下：所有冰箱里面的牛肉都已经被冻住了，并且表面也没有明显的冰晶。21小时后我又去看了一遍，全部都是冰冻状态，而且表面仍然是没有冰晶。看来这几台冰箱降温速度都比较快，水分来不及渗透到细胞间隙，对牛肉细胞损伤小，解冻后口感、营养流失少。接着我们把这些牛肉都拿出来，用同样的时间解冻，观察横切面肉质、纹理以及血水情况。微波炉解冻5分钟后自然解冻，所有冰箱的牛肉都基本没有血水。如果说我要进行排序的话，根据肉质的颜色以及放入时的对比来看，海尔可以排第1，科某第2，海信第3。那冰箱除了看保鲜能力，另一个要看的就是净味厨余能力了。我实打实花了1000多买来7罐鲱鱼罐头，而且还是胀罐化水版本。哇！鱼肉完全发酵融化成汤汁，比带鱼肉的威力更加猛。其实真的不错。打开之后分别放进7台冰箱内，先放上1个小时，再把它拿出来让冰箱浸味1个小时。感觉是有一点点的鲱鱼罐头味道，但是那个气味不浓烈啊。如果不仔细闻的话，几乎是没有闻到。就刚打开冰箱门的一瞬间呢，它那个味道会明显比海尔冰箱要浓一点点。然后呢，包括我也是闻了这6个点的一个味道，就是实际上确实要比海尔冰箱高一点点，但是也能接受。这个也是一样，有一点点的那个鲱鱼罐头味道，就可能都是没法做到彻底的一个消除吧。1个小时后，打开冰箱门那一瞬间呢，其实它的味道也是比较淡的，就是跟旁边那台科某差不多。然后呢，这6个点也是一样，就是在我看来，这个是控制的相对好一些的。打
打开冰箱门那一瞬间呢，就是它的味道会稍微浓一些啊，包括是这6个点的话，在我看来，没有它打开冰箱那会那么浓啊，属于是能够接受范围内。这个浓度就稍微高一点。然后这里是鲱鱼罐头那个汁液啊，现在闻起来就有一股那个鲱鱼罐头的味道。其他地方稍微有一点点吧，但是也没有太浓。其实呢，刚打开冰箱门的时候，还是有一股鲱鱼罐头的味道的，但是呢，实际上闻起来这6个点，它的味道是属于偏轻一点点的，那个感觉类似于那个海信的璀璨以及科某那个味道是偏轻的。那总的来说啊，每台冰箱都逃不了鲱鱼罐头的威力。排名的话，科某、海信、松下里面残留鲱鱼罐头的味道稍微淡一些。但是啊，话又说回来，我开这玩意啊，真的臭到没有胃口吃那天的晚饭了。本期视频点赞过30万，我直接挑战下一次梯度测试用鲱鱼罐头来做菜。此外还有气密性，气密性好意味着冰箱内部封闭性强，制冷系统产生的冷空气不会轻易流失，减少冷热空气交换，温度波动小，压缩机运行负荷也会降低，耗电量也会减少。我把干冰放在冷藏区，看看这7台冰箱会不会出现漏烟情况。实测下来，海尔、卡拉蒂、东芝、松下、科某都没有出现漏烟问题，美的正面看呢也没有漏烟，但是侧面看制冰区会窜烟，而海信璀璨503相对较差一些，门缝就已经漏烟了，气密性稍差。这也印证了为什么它俩的冷藏区温度波动比其他家大，这说明海信和美的制冷控温能力其实可以更强，希望下一代可以解决一下这个问题。当然了，还有锦上添花的功能，尤其是夏季时以及一些早 C 晚 A 的人群，就少不了冰块了，而冰箱的制冰功能就显得格外重要。这几款冰箱只有卡拉蒂是手动制冰的，其他款都能支持自动制冰。我们进行了出冰速度、出冰量以及冰块的纯净度测试，每台冰箱都将倒入一瓶大概550毫升的纯净水，来看看它们的表现如何。1个小时后7台冰箱都没有了冰块。我们后面进行了反复测试，证实了一下是因为首次制冰的问题，之后的出冰速度会有增加，所以大家刚买到冰箱的时候，不用因为出冰速度担心冰箱质量，给他们一点时间，绝对会是越用越好用的产品。而我们的测试都控制在统一变量下，1个半小时后只有美的顺利出冰，但是冰块比较少，只有11个冰块，制冰速度上美的可以排上 Top 1。12小时后我再来看到所有冰箱的储冰盒都有了冰块，我全部都数了一下，东芝冰块数量最多，有90块。由于卡拉蒂是手动制冰的，冰盒固定数量就是28块，不参与数量对比。在自动制冰测试里面，科某制冰数量是最少的，只有29块。最后就是冰块的纯净度方面，7台冰箱制作冰块我都用了激光笔照射，其中卡拉蒂520通透性是7台里面最好的，海尔麦浪512 Ultra、东芝548除了是有裂缝，基本都能透光，美的熊伦敦 Pro 600、海信璀璨503的冰块都比较碎，冰块会有裂痕，透光率一般般。科某519冰箱气泡比较多，松下白月光 2.0 冰块倒是里面最大的，类似于元宝的形状，但是通透性较差。总的来说，制冰速度上美的取胜，制冰数量上东芝取胜，制冰大小上松下取胜，而在冰块的纯净度、通透性上卡拉蒂取胜。所以综合对比后，评分如下：东芝比较优秀，卡拉蒂、美的、海信、海尔、松下良好，科某一般般。那视频的最后少不了拆机看用料。目前这7台冰箱已经全部拆机完毕了，接下来我们来看一看它每一台冰箱的用料到底怎么样。首先来看到压缩机，美的、东芝以及科某都用的是自家的美制压缩机，目前在压缩机行业是 top 级别的存在。海尔集团的高端线卡拉蒂用的是 N Block， 以超静音运行以及精准控温著称，长期供应着西门子、博士等国际大牌。中端线海尔用的是万宝压缩机，在可靠性以及性价比上都做到均衡，满足大众家庭的基础使用需求。海信用的是华光压缩机，松下用的是自己的松下压缩机。其实后3家压缩机都离不开一家公司——广州万宝集团，属于是国产冰箱压缩机的主力，旗下拥有万宝、华光2大核心品牌。同时万宝还是松下在国内压缩机业务的合资方，共享生产基地以及技术资源，彼此沾亲带故。
拆开内部隔板，我们来看到蒸发器的差异。松下、海尔都是单蒸发器冰箱，冷藏区以及冷冻区共用一套蒸发器，其余的冰箱的冷藏区、冷冻区都有2个蒸发器，也就是我们常说的双系统冰箱。冷藏、冷冻独立控温，互不干扰，保鲜效果更稳定。我也把每台冰箱的蒸发器的铜管直径都量了一下，就属卡拉蒂、海信的铜管粗。2台冰箱的冷冻区铜管直径可以达到8.4毫米，不过冷藏区有所差异，卡拉蒂是8.2毫米，海信璀璨是8毫米，松下冷冻区是8毫米，其余冰箱的铜管都是7毫米。铜管管径越粗，热交换效率就越高。放入新鲜食材后，就可以更快去达到设定的低温，减少食材营养流失。同时耐压性更强，可以更好的适配压缩机的高压输出，降低管道堵塞、破损的概率，延长蒸发器的使用寿命。而且在制冷过程里面，粗管径的铜管内的制冷剂流动更顺畅，减少了因为管道狭窄导致的流动阻力，间接降低了运行噪音，让冰箱工作时也更安静。此外，我还把蒸发器的面积测量了一波。蒸发器面积越大，能够吸收的热量就越多，从而制冷量也会相应增加。美的的冷冻区蒸发器面积最大，毕竟600升的容量，蒸发器面积还不大的话，就真的说不过去了。海信的冷藏区蒸发器面积最大，可能是主打真空保鲜。真空保鲜餐本身就需要稳定的低温环境来抑制细菌的滋生。更大面积的冷藏蒸发器搭配真空密封技术，实现食材保鲜。那想直接抄答案就重点听一下了。第一题对，就看卡拉蒂、科某、海信璀璨这3款，无论是保鲜能力、鲱鱼罐头的精卫效果，还是温度波动、差异用料都不错，属于是综合能力相对比较扛打的6边形战士。第二题对是东芝、海尔冷藏区温度表现不错，我们期待一下海尔的爆改双系统。第3题对美的、松下这2款冰箱确实能 hold 住保鲜，但分别在净味、制冰等其他方面仍有进步的空间，只怪对手太过于强悍了。当然因为储物需求因人而异，我们以上所有测试直接采用最极限的条件，这个结果只能说代表了上限。消费者日常正常使用时，各项方面都会好一些。而我要做的就是把他们真正的实力呈现给大家，这个也是我们做机皇榜、做记录测试的目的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全程无广，创作不易，还望各位观众党员们可以给个1键3连。还有啥想看的内幕，欢迎在评论区留言。本次测试的食材，我们秉持了不浪费的原则，随机送给环卫工人以及路人。感谢收看本期的冰箱机皇榜，我们下期见。帅哥你好，可以做个街头采访吗？可以啊，你们是干嘛的？我们是做那个家电评测了，就想问一下你们在家里面用的冰箱是什么牌子的？美的的吧，好像。美的的，你觉得这个美的冰箱好用吗？挺节能的，好像一级能耗左右吧。你大概是什么时候买这个冰箱的？好几年了，用了好几年了，3、4年没换了。你觉得这个冰箱就还不错是吧？还不错，一直都没坏。那如果下一次买冰箱，你要买什么牌子的？下次啊，那看哪个牌子的功能吸引我一点了，好，更加新颖一点。那我们很多的一些用户呢，都说是海尔、美的冰箱。我们来看一下小卖部的老板，他在于商用领域，他其实也是要存储很多的饮料的。来看看他用什么牌子的。Hello， 老板，可以做个街头采访吗？好，就是想问一下，就你们家的冰箱牌子是用什么牌子的？东芝东芝是吧？看来也是一个非常高品质的一些老板啊。然后我想问一下，你们这个东芝是用了多久啊？5、6年了。5、6年。就你觉得这个冰箱用的可以吗？可以，冰箱可以。那如果是你下次换那个新家要买冰箱的话，你会买什么牌子呢？还会选东芝吧。好，行，谢谢啊。那老板回答完了，就谢谢你啊。好，送瓶饮料。好，谢谢，拜拜。Hello， 想问一下你们家主人用的是什么冰箱啊？用的是美的是吧？还是海尔？海尔，你看。那你们家海尔冰箱好用吗？好不好用？挺好用的是吧？我也觉得。那你们家的冰箱用了多久啊？用了3年是吧？是你刚出生到现在就有3年。哎，来，这个是你爱人吗 ？Hello， 这是你爱人吗？那你对你的冰箱的评价是打多少分呢？如果是满分，喵。